减速。嗯，抓一波我减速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爱吵闹的娃儿，来吧，来吧。还？嗯 ，Q 不是智能施法。那就是我摇滚的方式。你们连个眼儿都不查呀？进人家野区不查眼儿是个什么意思呢？小妞们，打一把狗头人。带我去找小妞。沙漠死神，啊？沙漠死神是吧？沙漠死神咋的？沙漠死神怎么的？沙漠死神，沙漠死神怎么回事啊？这么狂？沙漠死神，狂妄，狂妄！别给我补刀，听见没有？哎，小哥，我有单大买卖。我也两个兵，他也两个兵，我看你够多少个亿。妈，我看看你够多少个一级能力，我抠你去啊，大马戏呀、啊！登上痛苦的列车，我抠你去啊！插个眼儿的，谁打野？螳螂打野，狗头人是吧？捡个斧子。把这药吃了吧，血没满，给他吃了。狗头人，狗头人，今天塔下我不杀你，我就不叫奥拉夫。我今天叫铁哥们奥拉夫，这波杀不了，他满血传送回来，我们没办法。但是他并没有出啥装备，所以刚才这波我们还赚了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有情况吗 ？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也好高。下路已经稳定住了啊！奥纳夫就怕队友有点小崩，我们就狂不起来了，知道吗？只要队友还可以，我们就是无敌的。狗头人，狗头人，狗头人，跟我打狗头人，狗头人，跟我打狗头人。我劈死你，狗头人！我抠你！我看一个狗头人不出水晶瓶能放几个亿？我是波塞冬，我是波塞冬，你知不知道？我给你个白斧。不要碰我的五级冰酒。我不用在那晃。狗头人，去
今天不把狗头银杀了指定是不行。呀，这螳螂连人头都不要，我是真没想到。必须得院长杀他的。哥，我现在状态超好的。这螳螂这波不要人头，我是真是没想到，真的。这怎么可能不要人头呢？还吵闹的玩儿！哎呦我，他出西地海，我他妈的我砍死你！你还敢出西地海？我把你脑袋给你砍成西地了！我让你一个兵你也别补啊！我不可能让你补刀，你还吸地海，吸地海，再见。怎么的？这他妈的是长本事了？这是打不过。哎呦我狗头人！狗头人居然打这么多兵，有点打不过啊！兵有点多。虽然狗头人刚才在给我们刮痧，但是这一波还是薛威是有点难办了。没事，我们马上升。你给我死！现在都轮到狗头人能跟我狂妄了吗？狗头人真狂妄啊！哎，小哥，我有大买卖，发财吧！溜了，回家。他出耀光了，他出耀光不好使，我们必须得铁字鞭锤他。上边他脚没脚疾跑到底，我不可能让他补刀。这刀肯定不可能让他补，不给他补。我们也不吹线，我们就控线。这不对呀，这怎么7-6了呢？中路已经游戏结束了吗？狗头人不见了。太吵闹的玩儿。Shut down。小哥，我现在状态超好的。我就想问一下，假如说他们家也没了，他去干啥去？他去打峡谷先锋了，我操！
赏剑客了。那就是我摇滚的方式。推线了，吃塔皮，他去中了，我们就推。去中路把刀锋杀了。后撤，后撤，你后撤，你后撤，你后撤。铁重。我看你能往哪走啊，刀锋！哎呦我刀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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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螳螂，螳螂，螳螂，螳螂！你大爷！放峡谷先锋，给我杀了他！不过你的意呢？哎呀这不完了吗？这不完了吗？兄弟这坏了呀。这狗头人下当俩人，我操，450加，哎呀这完了呀，这狗头人要起飞了呀，我塔还没了呀。难呢。啊看来我们也得吃波塔皮了。回家呀，狗头人！哎呦，我狗头人不回家，这奥拉夫还是不行，还得玩这种鳄鱼这种英雄，太笨了。这把应该是够呛了，人家家这狗头人会发育你知道吧，俺们家的小驴人不会发育。我打都打不过他，目前来讲的话，不打他凭啥跑得比我快呀，我纳闷了。啊带翼的月本奖。能不能来个人，小驴人。完了螳螂搁旁边，小驴人要死了。头痛啊。我也来个带翼的月本奖了。不行，打不过他。
应该是聚聚了。去下路吧，上路不要了。我出破败反甲也没有用，也打不过他。他现在的伤害两秒一个 Q， 我肯定打不过他。他吃的经济啊，比我的经，咱也不能说是特别劣势啊，劣势到多大了？但最起码他能应该比我多个1000块钱。我没杀他几回，我一共杀了他一回，而且还是塔下杀的。哎呀，真他妈令人生气呀！我生气了，成功的惹怒了我，狗头人啊，惹怒了我。这没有人头太难受了，你知道吧？哎呦，有点没忍住。这波其实应该不上的，薛微是有点上头了啊。这波能打，打吧，这还不打？杀刀锋！这哪来的爹呀？我操了！投降，下一把，继续。二打四没打过，有情况吗？就这心态，不是心态问题，我们没优势，队友是傻子，那没机会了，那就聚聚呗，那就。那没办法，我要是优势这把，那咱高低是不能投的。那就是我摇滚。人家家狗头人会发育，我们家小驴人不会发育。我上了空10000年的线儿，啊。我上了空了10000年的线，人家狗头人现在补兵跟我一样的吧。俺们家这小驴人，对面166个刀，他74个刀，兄弟。勾，好勾 ，nice。回家，顶不住了！哎呀，奥拉夫带队友带不动，这英雄不行。我要是武器大师对吧，还能行点。你瞧那女姐，然后人家一个狗头人，一双吸地海给峡谷先锋打了。
没有大，有大还行。那打都不掉血，那都打人刮痧，没有 AP 伤害，出一身 AD 装 ，AP 打不动。我刚要有大还行，我没有大给我减速，打不死。不行了，聚聚下一把吧，我也不受这气了，下一把。妈的，下把不能玩这奥纳夫。